菩萨的法语遍洒全世界，靠的是我们众生，所以佛不离众生，众生离不开佛。希望观世音菩萨常回来看我们，也希望我们常回家看观世音菩萨。希望大家一定要好好的修，末法时期灾难太多，人伤我痛，要有慈爱之心，不要只管自己修，要救度众生。记住，要成佛，要成菩萨的人，就必须要救度众生。我们自己要好，我们更要对得起爱我们、养我们、帮助我们所有热爱我们的人。感恩吧，多一点感恩心，想一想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共沾法医，想一想每天在医院里有多少人躺在病床上过不了明天，我们是多么的幸运。因为人生难得今已得，因为我们今天闻到了佛法，我们今已闻。希望所有的学佛的佛子经常想念观世音菩萨，经常感恩我们的佛祖，经常感恩所有帮助过我们的人，不要因为一点点的不高兴就把自己的佛德磨灭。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懂得，我们真正的本性那是佛性啊，我们永远不能丢失我们的本性，我们永远要拥有我们的自信。只有我们拥有自信，我们才会产生愿力，因为我们有了愿力，我们才能去共沾法医，去让所有的佛友共沾法医，共沾法喜。希望大家一定要把人间就当成这个天界，当成我们西方极乐世界，难道不是吗？想一想，你们到这里来，每一天无忧无虑，就是念经。你们这么大的庙，你们天天有人供养你们吃饭，安排你们，想一想，这难道不就是人间天堂吗？我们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好好的去救度别人，好好的让自己的心永远和众生贴在一起，我们就永远不会丢失众生，我们很快的就能成为菩萨。记住，学佛的目的是什么？学佛就是要成佛。爱众生，爱父母，爱兄弟姐妹，爱你们所有周围人的一切，好好的用心去爱，好好的让自己的慈悲心放尽光芒，让人间充满着慈悲，观世音菩萨就会常住在人间，教导我们，帮助我们。你们每个人以后学心灵法门的，我会跟观世音菩萨说，菩萨呀，他们的心是多么的善良，他们拥有像观世音菩萨一样的慈悲心。观世音菩萨，你让他们能够在梦里每天看到你吧，给他们增加能量，克服人间的所有病痛。台长，法会永远不会结束，你们把台长的话永远记在心中，法会就没有结束的一天。不要懈怠，不要自暴自弃，不要浪费自己短暂的人间，因为我们过去的时光不可能再拥有，所以我们只有奋进，好好的努力，让自己真正的解脱，完全超脱人间的烦恼，我们才能真正的成为一个活菩萨。最后，台长说一句心里话，台长爱护。